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 Stan。 因为父母亲经营的咖啡厅与 JMS 有关而引起争议的 DKG 成员경윤今天在官网上传了亲笔道歉文。首先因为我而惊吓失望的粉丝们真心的道歉，大家都是因为我才访问了那个咖啡厅，所以真的觉得很惭愧，也怕我急躁的发言会导致更多的误会，所以现在才上传了道歉文。因为我不成熟的对应让大家失望了，我之前提到的话引起了更大的误会，现在真的有一直反省跟自责，给大家造成失望的部分再次真心的道歉。但是这个道歉文在韩网掀起了热议，道歉文要说清楚吧，粉丝们为什么会惊讶，为什么会失望，怎么都没有写上呢？如果真的要退出 JMS 的话，是是非非一五一十都要详细说明吧。粉丝认为道歉文没有真诚的理由是在邪教争议爆发后，他第一时间上传的解释文都是谎言，明明说自己什么都不知道，是父母亲的事情，结果自己有亲自去教会的证据一个接着一个被曝光，都这样了还一个礼拜都没有任何声明，之后拿来的又不是官方声明，也不是道歉文，而是低设采访。粉丝们都希望他退团，不是粉丝的人才会说，都说会退教了，为什么还让他退团？说实话从小就被父母带过去的，所以是有点冤枉，但是为了粉丝们以及其他成员们着想的话，还是应该要退团的。粉丝们最可怜，自己喜欢的组合已经开始被大家说是邪教组合了，所属公司也不说清楚以后要怎么进行。但是也有很多这样的留言，他又没有犯罪，他父母又没有将粉丝们带给成名色的话，也不能再逼他做什么了吧，只因为传教就阻止他的职业，实在是无法理解。虽然是因为他说谎了所以反应这么不好，但是还是应该要给他机会的，要不然其他信徒会想要退教吗？退教的话在原本的生活领域被排斥被指责的话，有谁会鼓起勇气呢？不管怎么样还是要给一次机会的，退教的话不应该要给他拍手吗？为什么要他退教然后也要逼他走投无路呢？对于경윤的道歉文以及韩网反应，大家觉得怎么样呢？下个消息是昨天3月14号韩国的白色情人节，旁滩琼谷与粉丝们进行了长达3小时的直播，而琼谷为了粉丝们前后换了3次服装，度过了非常愉快的时间。而在琼谷直播的时候，成员 RM J-Hope 吉米也都来留言助阵了，然后在直播中琼谷的很多发言也让粉丝们都感动了。나왜술이들어가면왜여러분들이생각나는지모르겠어요제일첫번째로생각이나내나의지인들앞에있는것보다여러분들앞이더편한느낌여러분들이순이가저한테만안돼요여러분들응원해주는응원해주시는건감사하지만본인의인생이일순이가돼야된다이거지어쨌든이게쌍방이잖아요내가여러분들이생각하는마음과여러분들이내가생각하는마음이서로한쌍이됐을때그때뭔가然后在直播结尾的时候，琼谷看到粉丝们发送的紫色爱心以及应援的留言后，突然就流泪了。뭐왜울지말래나댓글보고있었는데그냥댓글보고있었는데对此有很多华语圈的粉丝们担心琼谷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但是韩国网友们以及媒体们的反应却不是担心而是感动，真的为我们一直换不同风格的服装还为我们唱歌，读粉丝们的留言后哽咽，粉丝们也哭泣，是出道10年次的世界级偶像，真的没有像你这样的人，昨天的直播真的太珍贵了，只要你幸福就好了。琼谷喝了点酒与粉丝们直播了3个小时，看到应援留言后感动的流泪了，我们粉丝们不要自己想象后担心，就像琼谷说的一样，我们一起幸福吧。阿普邦普，阿普邦普的意思是 Army Forever, 방탄 Forever, Army Forever, 방탄 Forever, 所以我们一起幸福吧。